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收到了一份这么大的礼物，哇塞，超级震撼的。所以，到底这个礼物有什么讲究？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其实是礼篮，是新加坡过年的时候，其实新马一代都有的，然后华人会互相送的一个礼物。就是这个一定要在过年前送，就是一定要在初一之前30送是 OK 的。哦，那不是过2天就过年了，所以你抓紧了。但这个东西好买吗？这么大坨。很好买，在新加坡的很多超市里面，相信大家最近有看到，一些这样大的礼篮，然后还有包括像什么裕华国货啦、福华补品啦，就是各种这种卖滋补品的这些商店啊，还有卖国货一些商店的话，都可以看得到。就是这个礼篮跟果篮有什么区别呢？就是，就是哇塞，好里重面的东西明显要比水果珍贵很多，肉眼可见的红酒鲍鱼，好吗，朋友们？对，但是跟果篮巧克不一力。样。新加坡是有这样的讲究，是要送这种礼篮给过年的时候去走亲戚啊访友，还有公司之间会送。我呢，现在市面上面有很多不同的礼篮，有一种可能是很尖很尖的那种塔式的，就是有的可能甚至要到1米多高，越高的话可能寓意越好嘛，因为都希望你越来年越高升。高对，而且这个东西很沉的，你要试一下把它拿起来。我刚才有稍微试了一下。它非常的沉，所以说我的腰不可能。我上朋友家去拜年，我要拿着这么一坨东西，对啊，不需要。那怎么办？是他一般都是下订单，就是你订，比如说超市啊这些，你跟他说哦，我把地址留给你，然后让他们直接送过来。所以就会有一些辛苦的工作人员，然后那我们现在不然就拆开这个。对对对，我心迫期待了，因为好饿。这个细节的话，可以发现它里面的东西都是拿那个。什么胶布缠住的，你可以帮我一下吗？先从比较便宜的东西看起。你怎么知道？说不定它很贵呢。这是草莓味的蛋卷，这属于就是我们平常在超市里面都能卖到那种小零食嘛。这种东西比较大盒，然后它可以撑得住整个礼篮。像这种东西，说白了就是充数的。那这瓶这个是什么？什么油？橄榄油吗？橄榄，应该是什么油？对。就是送了这个，没有一瓶油。好，这个可以放过去，因为我是不做菜的人。我也是不做菜的。OK， 我们先讲黄梨的事情。哦、对对对。黄梨是因为它地方话的发音很像那个，就 online 就是很像那个 online、啊。我不知道我发音准不准，应该是不准的。我不知道我发音准不准，应该是不准的。那个旺来的发音。啊。就是对，旺来就是祈求你一年都是旺旺旺的那种感觉。哦然后这应该是一个黄梨的罐头啊，介绍这瓶红酒，每个礼包都会有红酒，哦、红酒是必备的。想说大家节日的时候要喝个酒吗？对。这个酒呢，上面没有一些就是它的酒庄的这个酒标，所以它应该是个餐酒级别的，就是佐餐用的酒。哎，我这样是不是在点名你的礼物？好酒，礼轻情意重。包礼篮的那些公司，对，讲一下，你们下次不要从这个标志上面这样弄。你看刚才小陈一撕都给撕成这个样子，对，这样就很不美。这样的话，这瓶酒是可以他自己喝了。对，所以都是你们的错，不是我的错。他不可以再转送给别人。对，都是你们的错。然后这个是巧克力，甜甜蜜蜜，每一个基本都是有一些寓意在里面的。哦、这个礼盒里面送的是费列罗的巧克力，这个是你看什么酥？凤梨球，凤梨球、啊、什么又是凤梨？旺吗？容易，就是不，就是旺旺旺这样子。对对对，旺旺旺。对，凤梨酥还是比较蛮标配的啦。哦，它这个是凤梨球，我觉得这个整个这一个礼盒哈，都不是比较，就是非常非常传统的礼盒。对对对，龙眼，桂圆嘛，富贵嘛。就为啥送礼物很浮夸哈？就是龙眼糖水，就龙眼糖水，他非要送个龙眼王糖水，怎么样？是大王是不是？对，就是。我跟你讲，我要他比较会比较壮硕。我朋友圈要是小小一颗，我就打电话投诉我跟你说。吃了龙眼之后，你当王。真的吗？哇哦。OK。下面这个是，这是报备，这是报备。OK。但是这个牌子很有名，这个是名牌的，叫什么？就是 New Moon， 这个还是在本地还蛮有名的。收礼来说，除了刚才我讲说。看那个有多少份鲍鱼在里面，还有一个就是看鲍鱼的牌子是什么，还有、哦、对，还有鲍鱼的它的那个种类是什么。New Moon 的这个鲍贝， okay. 然后呢这个的话呢是
山大王还是山大王，我不太清楚。山大王，他这一份是极品鲍鱼，所以还是很不错的。鲍鱼是过年餐桌上面的必备吧，算是。因为富贵，因为鲍鱼象征的富贵，因为它的长得形状很像那个金元宝。对，然后下面还有一个是牛木的佛跳墙，这些都是罐头装的，环保里面没有鱼翅。不要吃鱼翅，鱼翅不环保，谢谢大家。对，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。最后的两罐是什么？这呢也是极品鲍鱼，这个又是另外一个牌子了。哇，好多牌子。Hokifu， 对，它是另外一个牌子的真品鲍鱼。哦、对，然后下面这个呢是鱼票，鱼票其实这些东西呢，大部分都是感觉都是做盆菜的一些素材，就包括鱼票啦，包括佛跳墙，包括那个刚才的那个鲍贝。今天我们的开栏视频就到这边差不多接近尾声了。我现在要做点什么才不觉得我失礼呢？就是一定要在初一之前回礼。我要一个两米高的，我要一个包送给你们，站在篮子中间。点击 logo 关注新加坡眼。